11月的下半个月，俊仔离家出走，一个人来到维多利亚旅行。Steely 一个人在温哥华看家，每天和一只猫、一只狗相依为命。这一期视频就是关于俊仔和 Steely 分别在不同城市独自生活的故事。刚刚送走了俊仔，我终于又恢复了自己一个人在家的单身生活。兄弟们，嗨起来！这一次他想自己去维多利亚2个星期呢，其实是因为自从 Steely 上次去 Tofino 1个月一个人旅行以后，突然我也想去试一下了，所以这次趁机就去维多利亚玩玩哦。我现在在机场，水上飞机机场，然后不知道今天能不能飞，因为现在天气特别的恶劣，50%的概率可能不能飞了，所以还在听广播。所以刚刚来了一条消息，说去维多利亚的飞机 cancel 了。好久不见，好久不见。经历了长途跋涉，我总算来到我住的地方。今天外面下了好大的雨，所以最终还是坐了出租车回来。这次住的 Airbnb 其实挺好的，很新，一室一厅，这个厅特别大啊，厨房也挺齐全的。接下来这2个星期我都会在这里工作，不过感觉一个人住还是有点奢侈的。现在外面下着很大的雨，今天看来天气又不会太晴，一直阴沉沉的。来之前问了房东这边有什么好喝的咖啡厅，房东推荐了隔壁，正好就是隔壁，他说是 Victoria 最好喝的咖啡厅，叫 Being Around the World。此时 Steely 应该是这种表情。今天星期一，所以我要开始工作了。不过现在非常期待中午吃什么，烧腊。当当，来这里的第一天就吃到了烧腊。烧腊饭呢，反正 Steely 是最不喜欢吃烧腊饭，来这边就可以放心大胆的吃了。不知道 Steely 在家中午吃的是啥呢？Oh my god! Oh my god! That's a lot! 我点的时候我都没有想到有这么多，点了一个 dim sum， 因为最近很想吃干炒牛河。10月已经过半了，接下来这2个月应该要干嘛？我就去翻了我10月底写的11月的目标，尽量在早上的时间多出去走走，因为平时如果家里有一个人的话，好像我就像一块磁铁，就会把我吸住。让我想出去的心不能够付诸于实际行动，所以我希望我可以在这段时间可以改变一下我的习惯，我要坚持早起，可以去拍5次日出。今天第一天从头开始，我就跑去剪了一个头发，剪得特别短，我特别喜欢我短的头发。昨天就开始清理了屋子，整理了一些东西。我自己比较好奇的是，只有我一个人跟2个宠物相处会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不知道会不会遇到什么困难？我怎么感觉一个人过的生活比2个人过得要好一点呢？Good morning， 我现在在 Stanley Park 等待日出，看着整个城市要慢慢的醒来，还好现在不是很冷，感觉还蛮舒服的。看月亮也在天上，早上出门走走真的感觉很清爽。
太阳已经要慢慢的出来了。现在冬天早上都没有人，还有大概20分钟日出。今天没有烧的特别多，就只有这个地方一小圈有。现在感觉 Stanley Park 早上跑步的人其实没有我原来印象中的那么多。我上一次来这里看日出，去年真的很惭愧，很久都没有在城市里拍日出了。我们收工回家。咖啡时间，自己一个人的咖啡时间呢，就是想什么时候喝就什么时候喝，不想喝就不做。刚刚一直在边视频边到忘记吃饭，我居然会忘记吃饭。刚刚翻到还有一包俊仔没有吃的泡面，就打算来煮个泡面吧，这样比较快，晚上再给自己做个好吃的好了。哒哒，大功告成，好久没有吃泡面了，让我来感受一下泡面吧。Late lunch， 现在已经快1点了，我早上还没有吃早餐。然后我发现俊不在家啊，我吃饭的时间，原来吃饭就是吃饭，会跟他聊天，或者是跟他看一些有的没的。然后现在他不在家，我吃饭就会变成我可能会很多的时间坐在我的工作台上吃饭，可能就是一边做一些手头没有做完的事情一边吃。其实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习惯，也是我自己在家里我才发现原来我有这样的习惯，可能我是个工作狂吧。anyways， 吃饭吧。今天吃的是一家叫上海楼青椒肉丝盖饭特价午餐，12块钱最后，就在我们家对面，看上去应该算是2-3天以来吃过中餐最好吃的一个。维多利亚中餐真的不怎么样啊。也来说一下我自己的体验吧，毕竟一个人来维多利亚已经有1个星期了。上星期在暴雨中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仿佛还是上星期的事情。来这以后，生活真的简单了好多好多，基本上每天的生活就只剩下吃饭、工作、娱乐、剪视频，然后睡觉。所以就会发现，其实少了很多很多的杂事儿，就感觉好像每天时间花都花不完呢。不过把斯蒂利扔在家里，一个人浇狗喂花，浇花喂狗的，还要每天做家务，感觉还是有点惭愧的呢。韩式猪骨土豆汤，听上去很好吃的样子。我呢，反正最喜欢吃猪骨汤了。为什么我的声音是这样子呢？我也不知道。总之，今天中午懒得做饭了，就做一餐懒人泡面餐。越南牛肉丸，昨天新买的筷子，好好用啊，总算有筷子了。好不容易来了一个周末，也不能一直这么宅着，对不对？所以今天我准备去维多利亚的市中心，还有那些著名景点逛一逛，顺便给我们家那个小家伙买一点维多利亚的土特产。不过在真正开始逛之前呢，还是要吃个早餐。
多利亚其实算一个很安静，本身也比较文艺、比较小清新的城市，所以其实在这个地方也没有太多事情能干。像那些著名旅游景点，我们之前来维多利亚那几次都已经去过了，所以在这待的这1个星期我都没有出门。那边好多人，看那边。其实说实话呀，虽然看视频里面我们到处东跑西跑，各种折腾，但是我作为一个人，但是一个人的时候，我还是比较宅的。所以说呢，来这儿更像是一种度假吧。不过现在想想，虽然时间多了，但是生活也变得比较单调了。好想要露营呢，Hello， 我现在出来走走。今天周末，天气还行，没有下雨至少。所以啊，打算出来凑个热闹。很久没有体会自己一个人在街上走的感觉了，这种熟悉的感觉回来还是蛮好的。今天周末人很多，因为圣诞节快到了嘛，所以街上也到处是圣诞气氛。我现在打算去俊仔心心念念很久的 Indigo 去逛一逛。我要来喝我最爱的 matcha 了。我现在坐在城市downtown中心有一个小公园，没有什么人，在这坐一会觉得好舒服啊。现在已经是冬天的样子了，树叶都掉光了，感觉像是闹市中间难得的一点点小宁静。那边有一个大妈在这，感觉我跟他们的心理年纪要差不多了。今天天气特别好，于是就带Geisha出去遛狗。遛狗完回来以后，真的觉得特别有感。这是我第一次感觉到遛狗不是一种负担，而是一种快乐。因为平时俊在家的时候，我是几乎从来不一个人遛狗。我不想遛狗的原因是因为Geisha很可爱，所以经常在路上就会引来很多人过来跟他玩，或者就是搭讪，随便聊几句。但是我一直都是一个很不喜欢这种搭讪的人，所以心里会本能的害怕这件事情，就会逃避，就不去做。然后现在他不在家呢，我就得逼着自己去遛狗了，对不对？前几次遛狗其实我都没有觉得是特别开心，就真的还是觉得是一种负担。有的时候遛狗遛的都会有脾气，你知道吗？但是今天是唯一一次我突然觉得我跟狗之间好像我们相互对彼此了解的那个频率 match。所以今天遛狗就还蛮开心的，今天就一起在草地上面奔跑啊，然后我也会给它奖励零食，然后会一直表扬它，所以我的心情也是特别的好。觉得为什么到了今天不知道第几次遛狗了，终于有了一种对遛狗的新的一个看法，遛狗成就 ，yes。猫咪都是跟俊在一起，然后现在俊不在家，猫咪就不得不来找我，所以它现在会更多的趴在我的腿上，陪我一起写日记，陪我一起工作，或是陪我一起发呆这样。而且晚上睡觉的时候啊，哇，之前从来没有过的，即使俊在家也没有过的是，它会趴在我的旁边睡。晚安啦，咪咪。这个猫咪怎么是这么粘人的猫咪呢？觉得好疗愈，真的。有一天因为觉得盯着猫看太疗愈了，然后晚上睡前都没有看手机，就一直盯着它看，然后摸着它，然后我就入睡了。啊，真的还蛮好玩的。而且在这边生活还有很多小意外，比如说今天我煮饺子的时候，发现饺子在冷冻箱里居然是软的。虽然它是凉凉的，并没有变质。但是让我有点担心我里面的冰淇淋，我们来看一下，感觉温度还是挺低的。现在这个叫拯救冰淇淋活动，有点紧。
是的。你看我的冰淇淋变成这样子了，还能吃，但是只能会倒到碗里面吃。对，冰淇淋汤味道还是没有变的，幸亏我及时发现了，不然明天这个冰淇淋就变质了。今天试了一家叫 The Milk Tea Place， 这也是个特别大胆的名字。真的好难吃，这里全部都是那种人造香精味儿，它的珍珠也煮得不好吃，所以Noodle Fence 包，华丽园的烧腊，还有它的港奶。好多人啊，这个拉面店。我居然今天才知道这个拉面店就在我们家门口。鬼拉面 Ghost Ramen Chicken Karaage 炸鸡。买了一杯摩卡，好喝，超好喝的。哇，这摩卡好喝哎。然后其实我只打算买这个的 Ham and Cheese Croissant， 但是跟他们多等了3分钟，就给我送了2个他们最拿手的马卡龙。房东之前答应我说，既然这个大冰箱坏了，他就给我准备寄一个小冰箱，说是他自己在办公室的小冰箱。然后今天总算送到了，表扬。然后今天我的 Good Food 也到了，这是我今天要做的咖喱鱼。发现自己在家煮的最多就是汤，有时候会直接就是在水里加番茄，或者是买鸡汤，加一点鸡蛋啊，一些 kale， 一些蔬菜，然后加一点冻的虾或者是丸子，就很简单，就是一顿。然后主食今天吃烤地瓜，怎么会这么好喝？怎么会这么好喝呢？你也想吃啊？但是不是给吃的啊？不是给吃的。太好吃了！今天是我在家，我一个人在家的最后一个晚上，明天俊就要回来了。趁着他没有回来之前，来说一说，就是这2个星期来我的感受。我觉得这2周真的过得好快呀！其实，在这2周的时间里啊，我真的有感觉到我有理顺很多情绪。平时心里可能会因为生活的累积，会有一些小疙瘩，都会积在心里。可能这些小疙瘩真的需要我花一段时间来集中的把它清理掉，或者是好好的把它清理掉。但是如果俊在家的话，我可能就会选择逃避，因为面对这些小疙瘩、小情绪，真的不是一件很舒服的事情。所以不知不觉，我可能就是因为家里有人，我就去跟他讲话，可能就把这个小疙瘩放下了，就不理他。但是他一直都在。在这种独处的时间，完全不会被任何的人打扰，这些小疙瘩就会很容易被放大，然后就会看得很清楚，根本没有办法把就是他人来当做一个可以逃避的借口。所以一大块一大块的独处时间，比如说1周以上，真的是比较适合来理清自己内心情绪的一个时间段。其实我也是，我为什么想到了这个，是因为今天早上我看到给小就在我旁边睡着了，然后而且这段时间我跟我们家猫猫的相处也是让我觉得我好像真的变得比之前对待他们的那种态度要更温柔了，而且温柔了很多。可能原来他们一犯错干嘛我就会生气，但现在就是他犯错了你 you're still so cute。我觉得可能真的是因为在这段时间里，我有好好的清理好我的那些情绪小疙瘩，然后又把我的能场也清理好，所以带着这样一颗对自己更宽容的心，对这些小动物也会更加的宽容了一些，所以我会觉得我对他们真的温柔了很多。反正对我来说，独处时间真的还蛮重要的，我需要这样的时间来让我就是一段一段时间的把自己清理好，看那些东西是没有解决的，然后去面对它，解决那些功课。我觉得我还做得挺好的。
其实这2周对我来说也有一个好处，因为我们俩的相处模式就是基本上我们家很多的东西都是俊在打理，所以我就会一直会造成一个困扰，就是我很害怕我自己没有能力去处理那些杂七杂八的事情。虽然我的逻辑上我会告诉自己这些事情其实只要一学就都很容易会，但是呢，因为我还不会，所以就会一直有那个担心和恐惧在。然后这一次他不在家，倒是也让我稍微体验了一下这种滋味，很多东西要修，或者是有些东西不会弄嘛，然后就自己学一学，其实也就会了。所以也是从某种程度上给我自己的一颗定心丸 ，I'm capable， 这样就会让我觉得很安心。靠其他人真的不如靠自己。希望他回来以后，猫咪还是可以趴在我旁边睡觉。不过明天 Geisha 见到俊仔应该会很开心很激动。大家猜一猜，俊仔回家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呢？猜对了有奖吗？不过我觉得应该没有人能猜对吧。不过离开维多利亚之前还有一个任务，就是明天早上就要走了，算了算，哇，我居然在维多利亚待了2周一个人。其实很多人奇怪为什么我们2个不一起旅行，其实不奇怪。其实觉得偶尔花时间跟自己相处也还是蛮有用的。总之对于我来说呢，在一个陌生的城市生活一小段时间，还是蛮奇妙蛮好玩的。接下来接俊仔啦，俊仔在哪里呢？俊仔还没有来呢，俊仔去哪里呢？俊仔呢？这个是谁 ？Hello。哎呀，这是爸爸，爸爸到了。哎呀。逛 Indigo